我们马上要中元节了，这是华人最大的一个节日。这个为什么在中元节我们这个华人重视对这个鬼道众生，这包括地狱道、恶鬼道、畜生鬼道啊，所有的还有六道众生、天人、阿修罗的所有众生的供养和法会，超度。这个大家知道，我们这个地球是一个自东向西旋转的一个球体，所以整个地球外的这个虚空对着地球来讲，它是左旋的。刚才说的，地球是右旋的。然后这两个在旋的时候，那么有一种透明的场，就像这个玻璃壳一样。这个我们人有自己的小宇宙场，外面的天地有大宇宙场，六道各自有自己的宇宙场。因为天左旋地右旋，在天地间所携带的所有生命体的场，在什么时间会发生一个断裂？7月15啊，就是刚好是一年的中间，7月15的时候会发生断裂。为什么？大家这个拧麻花要两个手拧，会不会拧带？不停拧会不会拧带？说拧了半年怎么样？啪，断了，在这中间断了。这一断了，原本是各自的自己的小厂，现在断了以后，裂开以后，所有的在一个什么大厂里面。断了以后，再开始天左旋地右旋，又开始旋转，要经过这个一年的时间，到明年的7月15再旋断一次，再重组一次。所以真正的我们南洋地区，是现在很热闹，叫鬼月。你看一到7月1号开始，大家就开始闹腾了啊，就到处拜鬼啊，拜什么烧纸啊。实际上真正的是7月15的中间那一天，前三天后三天，总共7天，熔断7天，7天后它会恢复。7天前你拜不到它。为什么？除非你能打开地狱门啊，你除非你能够打开鬼道门，否则你是不能够见到他们的啊。不然我们人为什么大部分人不见鬼？但是七月里面很多见鬼的事儿，对不对啊？为什么？他出来了嘛，熔断了，之前是各自在自己的空间，现在断裂了，断裂粉碎了，然后融在一个整体里面。说是六道众生在这个7月15的前三后三7天里面是都在一个空间。这个时候你不用去勾招他，你不用去发这个请帖请他上来，他自己就，你们就，我们就在同一个空间，就像我们现在在一个屋子里，他就同在一个空间里了。说这个时候做功德、做供养、做超度十分殊胜，因为他出来了，你不用勾招。有时我们去帮一些人做祖先的这个超度，我们还要勾请啊，就是下请帖，请地藏菩萨，请那个什么，然后从地狱里把他给请出来啊，那还要请这个，他还在那边办理请假手续。就像你看监狱里的病人一样，你不是监狱里的人，你不是随时可以进去看的啊，他是有规矩的，有管理的。